你别笑。要做一个专业的演员吗？走吧，老婆，你蹲在那干嘛？我走累了，我走不动了。说了不让你买那么多东西，你自己拿。自己拿就自己拿。哎呦我的妈！你今天要包吗？在一瞬间有100万个可能。你脑子有锅？面试的同学们，你们先聊啊，我去给你们登记一下啊。哎，哥们儿，你哪个学校毕业的呀？清华。哦，厉害了。那你呢？北大。还有，你哪个学校毕业的？剑桥呀。哇。哎呀，你哪个学校的？啊，我蓝翔毕业的。没看，加个微信吧。加，扫。哎，也加我一个吧。我给大家登记好了，马总，您跟他们聊得怎么样呀？你别笑。立正，面向前方，拿出自信的眼神，爱谁谁的表情，走出六亲不认的步伐。行，太完美了，你录取了。你干嘛看着图片发呆？快 P 你的图。甲方要求有点高啊。甲方要求再高啊，你也得拼命去完成。甲方让我把这头猪的头转过来。嗯。说我的吧。我来吧。哎呦我的妈！妹妹带男朋友回家。哥，介绍一下，我男朋友大锤。你怎么看上他了？哥，第一次见面有你这么说话的吗？我对他说的。我出去一下啊，我一会儿就回来，咱好好干。老大一时半会儿回不来的，我正好带了扑克牌，咱们去玩会儿吧。他一会儿就回来了，我好好工作。对3，要不起。我回来了。装逼，在这儿假装好好工作。那你周末过来加班吧。你别笑。玉成，你喜欢什么样子的女孩子啊？我给你介绍一个。我呀，我喜欢大波浪的长发女孩。你就这一个要求啊 ？No， 这是3个要求。老板，充话费多少？充满。嘿，我的娘！各位友人正在熬夜。
这世间一报还一报，不是不报，时候未到。亲爱的，你怎么醒了？做噩梦了吗？我没睡，只是闭着眼在想事情。咋了？我做噩梦了。梦啥了？我梦见我满哪找厕所。那不是噩梦呀。我找不着了。哎呀！服务员。先生您好，总共消费100元整。啊，那个我记得我们上次消费了105，也是100吗？啊，是这样的，一般零头我都会给你们顾客免去的。啊，那再给我来瓶雪碧吧。啊，好，我们也是第一次见面，不如我们 AA 吧。哎呀，我就欣赏你这样的不依靠男人、经济独立的女性。这样啊，这是50元的单券，然后这是50元现金，正好100块，你看看。这，行，好吧。啊，对，别忘了我那瓶雪碧啊。好，行。男人不能穿不合身的衣服，也不能对喷胶，一定要注意形象。听手指听，让我一起来，阿鲁啊！有纸巾吗？没有。微笑再美再甜，不是你的都不特别。眼泪再苦再咸，有你安慰又是晴天。靠得再近再贴，少了拥抱就算太远。全世界只对你有感觉。哎，电哥，给你100块打扫机一下，行不？你滚！她是我的命，她是我老婆，区区100块怎么可能？她是我的命，她是我老婆，我能打到你破产。阿豪啊，我问你个问题啊，你喜欢养猫还是养狗啊？养狗啊，你呢？我喜欢养你，我喜欢养你，我喜欢养你。你是想说养猪能致富是吗？没有，我就是想养你，因为听说啊，这个养儿能防老。我问你个问题吧，红色代表热情，白色代表纯洁，黑色代表酷炫，你觉得你是什么色？我这么酷，应该是黑色。不，你是乐色，你是乐色，你是乐色。妈，我做好了。你看看你，总是吃那么少，从小就因为吃饭这个事儿教育你和你哥不知道多少次了，现在还是改不了，唉。哎妈，我小时候是不是像彤彤一样也吃的很少啊？彤彤是吃的太少了，你是吃的太多了。我们家为什么一直不富裕？你心里没点数吗？饭桶，饭桶。二娘，我跟你说一个坏消息。什么坏消息啊？我对你的思想已经不单纯了。其实吧，我对你也动了心。傻笑，傻笑。你就给我买水了，红辣条呢？辣条？
啥辣条啊？我不给你发微信了吗？告诉你给我带两个辣条。给我发微信了。啊，我回来了啊，买不了了。